一个独立制作的歌手，然后就是我在台湾有一个工作室，然后要自己花钱做唱片宣传，然后跑通告，做任何的事情都是只有我跟我的工作的伙伴，我的经纪人两个人，然后所以就是很辛苦。可是我觉得我很骄傲，因为我很骄傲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我不会让我自己的梦想跟目标死亡，然后我觉得我没有遗憾，所以我觉得就是我自己开始做唱片后，我觉得我反而更开心，对，然后我可以做很多很多，因为我是一个好奇宝宝，我可以做很多很多我想要做的事情，然后可以玩得很开心，然后我自己发现当我是观众或听众的时候，我在台下的时候，只有你自己觉得只有你看到台上的人很快乐很嗨，你才会真正的快乐，所以我每次在台上表演的时候，我的情绪都是真的，然后我今天很嗨，因为我觉得很开心，然后已经快要一点了，但是还是那么多人在这边陪我，陪我一起唱歌，对，然后我有一个小小的要求，因为我的经纪人他是12月31号生日，然后他每一年都可以，他每年都不能过生日，因为都要工作，对，所以我想要唱生日快乐给他听，好不好？那我们大家一起唱，有人是今天生日吗？或1月1号生日的吗？哎，生日快乐！那我们一起唱好不好？顺便一起祝福你，好吗？那我数到三哦，1、2、3，祝你生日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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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谢谢大家，真棒。然后我要送海报，除了刚刚送礼物，我要先送我的海报，因为我最近发行了新单曲，然后你们可以上 KKBOX 或者是全球的网络平台 iTunes 等等都可以试听，然后你们喜欢的话就请你们多多支持，因为一首歌下载只要一张扣20元，但是要花我很多时间，所以希望你们会喜欢，还有没有给你哦？好，看这边，看这边有没有，后面的朋友我就大力一点，你好，最后这首歌一样让我们大家把热情拿出来，一样是我很喜欢的一首歌，唱了好多年，也做了很多年，然后反正我觉得做任何事情就是勇往直前，失败总比遗憾好，这是绝对我觉得不会变的东西。最后一首歌一样是我的偶像五月天的歌，一首台语歌，我们一起大合唱，把摇滚的精神拿出来，跟我们拉，谢谢。准备好摇头了吗？心内感觉你是在叮当，不敢来叮当。我不是好命，我不是歹人，我只是爱你吧。我看水人水梦，飘浪西洋，亲像船无港。我愿做人，来跳那下，甘愿来做戆人。我不是。我不是人啊人，一世人变作花蝶，苦心啊受冻。我有我的路，有我的梦，放掉的彼个世界，敢讲伊是一路空。我行过的路，只有希望。
谢谢潘奕文，谢谢新年快乐，谢谢潘奕文，谢谢。